大家好，我是 David Leung， 圣荷西消防局安检督察。元旦新年即将来临，烟花爆竹再一次引起消防部门的关注。近年来，非法燃放烟花爆竹已经严重影响了我们在节假日的911紧急服务。我们需要您的协助来确保社区的安全，请您承诺在今年的庆祝活动中不再使用烟花爆竹。请谨记，在圣荷西市及圣特卡拉县的大部分地区，所有的烟花爆竹，即使标示安全合法的，都是危险及非法的。非法燃放烟花爆竹可能被处以高额罚款。如果你看到社区附近有非法燃放烟花爆竹，在安全情况下，请拍照取证并上网举报，网址是 www.sanjoseca.gov/firework 或致电408-535-5600。网上举报，请尽可能提供详尽细节，以协助圣荷西市政府采取执法行动。圣荷西消防局全体同仁祝您新年快乐，平安。